每日10分鐘，全球資訊在其中。歡迎收睇今日快訊。大家好，我係 Rick。國際新聞方面，罕見暴風雪席捲地中海東部地區，造成多處大停電，交通陷入混亂。歐洲最繁忙嘅土耳其伊斯坦堡機場受到惡劣天氣影響，首次完全關閉機場並暫停所有航班。而希臘首都雅典由於當地嘅天氣惡劣，因此當局已宣布暫時關閉大雅典地區嘅學校同疫苗接種中心，直到26號為止。同時喺希臘中部有一架火車被困喺雪入邊，同另一架火車發生碰撞，並造成3人受傷。俄羅斯遠東地區城市海參崴一個沿海小鎮嘅9層高住宅發生手榴彈爆炸案，造成1人死亡、5人受傷。綜合俄媒報道，爆炸嘅發生並非偶然。喺冇幾耐之前，該住宅發生咗毆鬥事件，其中一名參與毆鬥嘅人帶咗手榴彈並且引爆。另有說法話，引爆嘅男子以為自己拎住嘅係假嘅手榴彈，冇諗到會造成咁樣嘅效果。目前當地檢察官已經到場搜證調查，依照當地法律，引爆手榴彈嘅男子可能會依照謀殺、非法持有爆炸裝置等罪名被起訴。根據法新社報導，海地西南部今日發生一宗規模5.3級地震，地震造成至少2人死亡，而且陸續發生多宗餘震。喺首都太子港以西130公里嘅濱海小鎮昂薩沃，牆壁倒塌造成1名女子喪生。從昂薩沃往南20公里，山崩造成另1人死亡。據了解，今次地震震央位於尼普斯省，當地民防首長表示，有近200棟住宅被毀，另有約600棟受損。救援團隊通報大約有50人受傷。中非國家喀麥隆24號舉辦非洲國家盃足球賽嘅16強戰，好多民眾為咗支持地主國喀麥隆，紛紛入場睇波。當晚體育場館湧入多達5萬名觀眾。但係喺比賽開始之前，大批球迷喺狹窄嘅入口搶住入場，發生互相推撞、踐踏意外，造成至少8人死亡、50人受傷。據悉，非洲足球協會已經得知此意外事件，目前正在進行深入調查，並聯繫喀麥隆當地政府及足委會。美國3個州同首都華盛頓嘅檢察長星期一分別提出訴訟，指控科技巨頭 Google 喺用戶關掉電子產品追蹤功能後，仍然繼續追蹤用戶位置，從中獲利，並令消費者誤以為只要關閉定位記錄等功能，就能保護自己嘅私隱。而 Google 表示，呢啲檢察長嘅主張係基於唔準確同過時嘅述論。Google 喺聲明中提到，佢哋一直為產品設置私隱功能，用戶位置資訊亦都有健全嘅控制機制，佢哋將會積極為自己辯護，澄清事實。英國政府24號宣布，自2月11號起，對於被英國認定為合格嘅完全接種新冠疫苗嘅入境者，將取消所有入境檢測要求。符合條件嘅完全疫苗接種人員入境，將只需要填寫乘客定位表，無需進行其他檢測。未被認定為完全接種疫苗嘅入境者，則需喺出發前同抵達英國後2日內分別進行核酸檢測。與此同時，英國等16個國家同地區將被列入英國認可嘅疫苗接種證明開具地名單。英國交通大臣格蘭特沙普斯當日話，此舉將對英國旅遊業起到重要推動作用。綜合外媒報導，正處於夏季嘅澳洲，近日疫情形勢嚴峻。總理莫里森宣布嘗試與病毒共存之時，適逢 Omicron 變種病毒浪潮來襲。如今澳洲迎嚟不斷上升嘅新冠肺炎確診數字，同新冠家用測試劑短缺。截至24號，澳洲累計確診超過168萬，其中從本月10號到23號新增118萬，數據驚人。當局警告稱，現如今嘅疫情高峰未算高，學校下週開始正式上課時，死亡人數可能會再進一步上升。綜合外媒報導，Omicron 變種病毒喺全球肆虐。新加坡23號新增3496宗確診病例，比前一日高出超過40%。衛生部預計未來數週確診病例預料將會激增，或達到每日增加1萬至15000宗，可能喺農曆新年前後達到高峰。新加坡衛生部日前提醒民眾，Omicron 傳播能力極強，確診人數失控上升，可能導致醫院同深切治療病房不堪重負。但當局未因應即將到嚟嘅春節聚會收緊防疫措施。有民眾質疑話，如果對社交聚會人數不加以限制，恐怕春節後會迎嚟新一波疫情高峰。
我係 Vivian。加國新聞，食品公司 HQ Fine Foods 正在召回 Quality 速食品牌同 Haiger Fine Foods Limited 品牌嘅三文治，呢啲產品可能受到李斯特菌污染。加拿大食品檢驗局喺網站上公佈咗呢啲被召回嘅三文治同漢堡共有17款。據悉，呢啲產品嘅最佳食用日期係2月17號，被召回嘅產品應該立即丟棄或者退回俾出售嘅商家。目前仲未有關於呢啲產品嘅致病報告，不過感染李斯特菌嘅食物可能會導致嘔吐、發燒、肌肉疼痛、嚴重頭痛，喺極少情況下甚至會死亡。當地時間1月24號，加拿大政府證實，加拿大外交部上個星期經歷咗一次網絡事件。呢次網絡事件使加拿大外交部冇辦法訪問一啲基於互聯網嘅服務。直到目前，網絡尚未完全恢復，正在進行修復工作，暫時未有其他部門受到影響。加拿大政府發表聲明話，網絡威脅可能嚟自系統或者係應用程序嘅漏洞，或者嚟自外部人員為咗獲取信息而進行嘅蓄意、持續有針對性嘅攻擊。西門菲沙大學琴日有40幾名學生喺本拿比校區露天廣場舉行抗議集會，參加集會嘅學生手持抗議標語同高嗌口號。西門菲沙大學學生會主席利奧西斯喺抗議集會嘅現場表示，校方直至目前為止根本冇聆聽學生嘅訴求，而學生希望利用雙軌制教學，包括提供線上與面授混合形式教學。呢個係對每個學生負責任嘅做法，亦係對社區負責。而西門菲沙大學教務長杜維格納則表示，大學係根據卑斯疾病控制中心對年輕人心理健康影響等重要研究而做出嘅決定。重返面授學習有利於心理健康及給予學生專業知識學習。溫哥華國際機場去年旅客量係710萬人次，比2019年疫症前下跌咗72%。機管局相信要到2025年旅客量先會回復到疫症前嘅水平。溫哥華國際機場管局行政總裁今日向溫哥華市議會報告溫哥華國際機場最新情況時表示，當卑斯去年重開國內旅遊時，飛機航班增加咗班次及目的地，帶動旅客人量穩步上升；而疫苗接種率上升時，增加咗旅客信心，都令更多人通過機場出外度假。加拿大運輸安全委員會表示，正在調查週末喺亞省中部發生嘅一宗直升機墜毀事件。星期日，一架 Bell 206B 直升機喺 Camrose 附近墜毀，飛機上有1名機師同3名乘客。機上4人中有3人被地面救護車送往當地醫院，第4名乘客被空運到愛民頓醫院。皇家騎警冇透露傷者身份以及受傷程度。運輸安全委員會表示，正在收集信息並評估該意外。多倫多警方稱，星期二凌晨喺多倫多發生嘅2起夜間刺傷事件，導致2人受重傷。第一起發生喺凌晨3點36分，喺 Dufferin Street 靠近 Bovey Avenue 附近嘅一名40幾歲男子身上有嚴重嘅刀傷，被緊急送往醫院接受治療。警方形容嫌犯係一名40幾歲嘅南亞男性，身高約5英尺9英寸，頭髮短，身材消瘦。第二起發生喺凌晨3點53分，士嘉堡 Markham Road 同 Tuxedo Court 附近一名30幾歲女子受重傷，一名男子喺現場被拘留。安省自由黨領袖鄧德華呼籲福特政府強制要求進入安省酒局同大麻店嘅人士提供疫苗接種證明。安省新民主黨領袖霍沃斯不久前都提出咗類似嘅意見。省府目前要求安省居民進入餐廳、酒吧，仲有一啲非必要場所時，必須出示疫苗接種證明，但係至今為止尚未將疫苗證書嘅要求擴展到任何零售場所。鄧德華表示，將會遊說省府改變完全接種疫苗嘅定義，鼓勵人們盡快接種第3針疫苗。隨住加拿大越嚟越多工人感染新冠肺炎，令到供應鏈問題變得更加嚴重。加拿大零售局發言人表示，喺安省出現暴雪係導致貨架缺貨同送貨延誤嘅其中一個原因。佢話超市十分依賴準時交貨，所以1週前嘅降暴雪情況肯定會導致產品短缺。新鮮農產品主要靠美國出產，運送時間出現延後，呢個與針對邊境貨車司機嘅疫苗接種要求於1月15號起生效有關。揾本地熱點新聞資訊，商家超市打折信息，快啲下載北美微頭條 App。北美微頭條，加拿大第一資訊共享平台。安省疫情，安省今日確診3424例，新增疫亡人數64人，省內新冠感染者住院人數達到4008人，入住 ICU 人數為626人。喺新增個案當中，多倫多570例，皮爾區527例，約克區197例，咸美頓185例，同渥太華218例。最後，我哋一齊嚟睇下未來2日嘅天氣情況。
多倫多聽日晴間多雲，溫度為-17度至-5度；後日晴間多雲，溫度為-11度至-9度。溫哥華方面，聽日晴間多雲，溫度為2度至7度；後日晴間多雲，溫度為2度至8度。油價方面，大多倫多地區普遍汽油零售價聽日將會上調1仙，普通級汽油為每公升147.9仙；而大溫哥華地區普遍汽油零售價聽日將會保持不變，普通級汽油為每公升165.9仙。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快訊，祝大家有個愉快嘅晚上，再會。